相信很多人都看过叶罗丽吧？这里的人物都有鲜明的个性，那么我们今天就来进行一个人缘大比拼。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建鹏天生就是无忧无虑，性格开朗的他人缘还是不错的。不过要说最好的朋友就只有王默，舒言也是他最好的男性朋友，陈思思是陈家大小姐，只有王默这样的朋友，其实人缘并不是很好，因为说话做事多多少少带着高傲的态度。都说他喜欢高泰明，可高泰明却喜欢光贤子。陈思思的人类朋友也就有王默了。齐娜自小就失去双亲，所以也导致她性格孤僻、独行独断，很少与人沟通交流，人缘可以说都比不上陈思思了。高泰明和陈思思一样，都是痴情的人，为了光仙子宁愿牺牲自己。而且高泰明还有陈思思关系，他熟悉的人只有陈思思和光仙子，但由于自己的性格的原因，很多人也不是很喜欢他。文倩就是自私自利、诡计多端，人缘是更加不佳，所以说没有人喜欢他。王默虽然作为叶罗丽中的主角，但是由于王默本身的性格，有些人也不喜欢他。大家都说他白莲花式的本性，用楚楚可怜骗取水王子的喜爱。火属性的王默明明可以克制冰公主和水王子，甚至在亲人牺牲的时候，每个萝莉战士都付出自己的努力，可王默什么都没有干。虽然他人缘不好，但依然有舒言成为他最好的朋友。舒言是叶罗丽中人缘最好的男生，牵过王默的手，抱过王默的腰，和陈思思拥抱过，安慰过齐娜，和圣骑仙子冰公主都有过亲密的接触。舒言简直是叶罗丽战士中的人生赢家，用自己中央空调的体质受到很多人的喜欢。他人就像其名字一样，即使是简单的言语也能让人感到温暖。你觉得叶罗丽中人缘最好的人是谁呢？欢迎留言